今天回到家，看到我们屋檐上的鸟巢掉下来，有3只小鸟掉在地上，只剩1只活着。我们把它放回了鸟巢，但是一直没有等到鸟妈妈回来，又要下雨了，所以我们决定收养它。收养鸟宝宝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帮它来做食物。我们把oatmeal压成粉，加上蛋，还有一点水，混合成了鸟宝宝的 baby food。估计它应该是刚出生就掉下来了，因为它没有毛，毛也湿湿的，肚子很大，皮肤非常的透明。这是我第一次喂这么小的鸟，不是很专业，喂得它满脸都是。第二天一早，我们把死掉的2只鸟宝宝拿去埋起来。我们帮小鸟取了名字叫推推，它的毛第2天看起来已经干了，有点蓬松蓬松的，希望我们可以好好照顾它，让它健康长大。